那现在小龙虾该是在锄地，插秧，要不就是在收割，哦，还有挑粪。我早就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呀？欲知详情，请听下回分解。且，都是我不好。吉利，你在俗子小镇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那也不知道龙小侠到底在哪儿，只好到处跟人打听，好不容易找到个老大妈知道情况，说是龙小侠前几天跟村长的儿子打架，好像伤了人，现在被关在村长家里头，我急忙赶去。我想这种事情总不好走正门的，对吧？村长好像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他就到后门来见我了。我是龙小侠的朋友，我知道龙小侠肯定不是故意的，您就放了他吧。打伤谁我们赔点医药费，打坏什么能修就拿去修，我们出修理费，实在不能修的我们就赔，再让龙小侠道个歉，您看这样行吗？哦，哈哈，来个人就可以了嘛，小孩子打架没什么的，何必搞这么复杂赔钱呢？那就打个折好不好？八折。这个。那就六折，不能再低了，怪不好意思的。哎呀，小妹妹。好好，那就五折。我说你。那您是想要四折？还是三折啊？该不会是两折就行了吧？难道是一折？哎呀，你当我这里是小菜场啊？没诚意，哼！那还是六折好了，六折，八折，要么八折，不打折了，行吧？两倍，极限了，不能再加了。唉，事情就是这样。后来就没人睬我了，早知道就我们去了，我还不是想能省则省嘛，花最少的钱救出龙小侠，才不浪费嘛。噔噔噔噔，别沮丧了，现在由我来分析剧情。元宝小贴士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阿皮小修对钱没什么概念，花钱向来大手大脚，所以不懂得节约。这不能说完全没有好处。比较下吉利，吉利向来都很节约，你们对金钱的理解不同，吉利是能不花钱的地方就绝不花钱，貔貅兄弟则是走到哪儿花到哪儿。这就是为什么吉利没能救出小龙虾，换作大手大脚的兄弟俩，他们就不会在乎这些钱，小龙虾就肯定救得出来。这个不能怪你，
对，你早知道你为什么不说啊？你为什么不说了？龙小侠是我们的朋友，你哪能见死不救的啦？还在这里说风凉话？元宝分析得很好啊，他可能之前也不是那么确定，看你那么坚持要去，就不打击你了。就是，行，我的姑奶奶，龙小侠命大得很，反正钱还在，明天让阿皮小秋再去一次，就一天，死不了的。来接我啊，又不是看到海市蜃楼，捏什么脸呀、几天不见，吉利怎么晒黑了？元宝还是没长高。黑了，有黑眼圈了。别看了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是被抠压做了苦力了吗？原来那个说要给赎金又讨价还价的人是你啊！我龙小侠是什么人呀？那家伙也是个豪爽之人，所谓不打不相识，我们已经称兄道弟了。怎么，我龙小侠的魅力可不是一般般的，长得帅，功夫好，天生大侠风范。切，回来就好了，这样的话那些赎金也就省下来了。啊，包裹。钱呢？我们为了庆祝龙小侠平安归来，就去买了这些。我们今天就在这儿搓一顿吧，反正钱也用不到了，加油！来，这钱就是该花在刀口上。小时候妈妈告诉我说，时间来自凡间，所以我每天梦里感觉自己的法力无边，提醒着你我和